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。昨天晚上就是在一个服务区房子里面搭的帐篷，今天也是睡得非常好，一觉睡到自然醒。这里呢是从布尔津前往吉木乃的省道319路线，目前这段路已经被划到高速上面了，所以这还是一个新建的高速服务区，目前还没有对外开放。昨天是顶着逆风骑行了60公里才来到这里，多亏有这么一个好地方，因为我已经精疲力尽了。从我这里呢到吉木乃县城还有36公里，今天这个天也是非常的晒。昨天出发的时候我还穿着卫衣呢，今天直接短袖了，收拾一下我们就准备继续出发。咱们刚刚离开还没有对外开放的游客服务中心，这又来到了没有对外开放的服务区。昨天多亏遇到了这边的建筑工人，非常的热情，不然的话这沿途都是没有村子，没有超市，我的水都已经喝完了，天无绝人之路啊！这边水源匮乏，所以今天早上我们就吃2个小面包吧。今天没有昨天那么大风，30多公里骑车是很快的。昨天那个风真的太大了，吹了我一下午，给我头吹的都头痛。他们现在都在屋子里面干活呢，负责装修。这个服务区要修起来还是挺大的，但是这边的车辆不是很多，来来往往，我昨天骑行在路上都没有碰到过多少车。那还是一个十字路口，算是必经之路了。出发了，朋友们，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啊！看这两边的地貌，好壮观呀！来新疆这边骑车，不用刻意的去景区，路上的风景都非常漂亮了。看这一块，在太阳的照耀下，颜色显得特别的鲜明，仿佛来到了七彩丹霞一样。这多亏前些天休息了1个星期，不然骑这种路感觉一点新鲜感都没有，太过于的枯燥乏味了。你们看这周围的环境，寸草不生，一棵绿树都没有，就一丁点的生命活力都没有，全都是茫茫的戈壁滩，一望无际。那边又是骆驼吗？你说以前发配边疆是不是就来这么远的地方？这一带的草长得挺有特点呀，都是圆滚滚的，好可爱的感觉。这像是烫了一个发型，爆炸头。啊，也是稍微有点扎手。它这个脚这里有点小刺。桥下面发现2匹小马被拴起来了。看一眼我骑行的路况，都是这种上上下下的蜿蜒曲折。快进城了，都可以看到在城边上种的小树了。茫茫戈壁滩，终于看到一些绿色了。吉木乃，如果不是骑行，这个地方我以前从来没有听过。
到城边上了，看这一带的环境，绿树成荫。我发现了一个小亭子，地板都裂了。这一带的人不是很多，也可以把这里作为我的备选营地。水还喷不到我这里。等会再往前面走走，进城里面去买点补给去。如果有好的营地的话，就在前面露营；如果找不到好的营地，我就再回来。这地方确实还可以。这是一个边境县城，从这里出去就是哈萨克斯坦了。如果有想法的话，也可以出国玩一圈，走个几百公里，然后再从霍尔果斯口岸回国。不过目前我没有这个想法。道路也是干干净净，个小县城。超市里的姑娘，东北的朋友看一下，贵不贵？这么一点点8块钱，奢侈品啊！绕城走了一圈，想去找个空房子露营呢，因为明天预报里是有雨，这露营地都不理想，还不如刚才我那个小亭子呢。对面是一个公园，有很多自驾游的在这里搭帐篷露营。这环境不如我那里。还有一个驿站可以充电。兜了一大圈，又回到客运站这个位置了，也算是把这个城市的面貌简单的看了一下。这里有水，不能浪费。打了2瓶水，拿来做饭，完美。这亭子内部还有画呢，顶上方是一个八卦图。米饭已经煮上了，今天准备吃个青椒土豆丝，还有一个青椒鸡蛋，这都是前2天在小房子买的剩的，还有5个蛋，今天一口气给它吃完了。这么多的辣椒，才花了1块2毛钱。这2个菜呢，都是我比较爱吃的，而且又比较便宜。5个鸡蛋，挺多的。今天有点饿，所以米饭我煮的也多。5个蛋，辣椒也比较多，下饭。出锅，朋友们看看怎么样？青椒土豆丝，老下饭了。咱们的青椒炒蛋，这个菜看着都有食欲，对不对，朋友们？简简单单2个菜。这是我蒸的大米饭，饿死我了。应该买点馒头的，那鸡蛋配馒头也好吃。
如果明天下雨的话，我就还得在这个亭子里再休息一天。因为新疆的天气预报预计这几天都是大雨大风天气，然后大幅度降温。